水煮牛肉千万不能用水去煮牛肉，下锅1秒全报废。麻辣鲜嫩烫香，缺一不可。水煮牛肉好吃，一定选择这种没有肥肉的牛外脊，每一片牛肉大小薄厚均匀一致。要想让它嫩，必须得补水，1斤牛肉4两水，这是一个经典的标配。循环往复2到3次，让牛肉吸饱水分。用下厨间这个方法呀，只要是容易柴老这些肉类食材，一并通用。一定得是红薯淀粉，保护牛肉的滑嫩，把补好的水分充分的锁住。牛肉腌好了以后，咱们得准备这麻辣基础刀口辣椒、油酥花椒，薄薄的一层油花，通过小火的慢慢焙炒，把这个辣椒、花椒炒香、炒透、炒酥，颜色到，声音到，味道正到，直接上锅。水煮牛肉（括弧老师正统），小油微热，先炒配菜，保持一个旺火快炒，一口麻辣鲜香，一口清爽解腻。老菜籽油、葱姜蒜，我们川菜讲究百菜百味，不拘一格，一定要把郫县豆瓣酱炒香炒透，炒出糊油。优秀。味道调配其实就是麻辣鲜嫩烫香，缺一不可。汤锅保持微开状态，水煮牛肉不是煮出来的，而是浸润成熟的。关火浇菜底，最后一步香味的逐步叠加，赤浪劈开天地门，焦雷炸裂九霄云，牛肉翻江倒海去，一口吞进江湖春。哎炫，快跑！小吃店老板来了！今儿下手冒着被小吃店老板追杀的风险，用1块钱的土豆教你们做出20块钱一串的旋风土豆，1根筷子搞定，垫在土豆的两边，切断2/3，间隔呢1块钱硬币减3毛，翻转过来，斜切45度，土豆拉拉花，祖传的签子歘。拉花的小旋风土豆，快乐的旋风起来，快乐的关节炎土豆淀粉，旋风土豆走你，慢慢的吐出水分，啦啦啦啦啦啦，你就是夜市里边最靓的仔，焦焦的金红色的时候就炫出来了哟，番茄沙司、沙拉酱，大把的烧烤料，这味道太满足了。鸡腿全宇宙最好吃的做法，靠这个配方，家叔才开了第1家店，3分钟搞定。鸡腿轻轻的剪开，更加快速的成熟入味，直接放到碗里边，轻轻的抓捏，10分钟左右的样子。一边腌着鸡腿，咱们开始调那最迷人的蜜汁酱汁，花雕酒、生抽、酱油1小勺，蚝油、白糖的加持，白胡椒粉、油菜蜜10小勺的清水，融化就好。咱们就直接开始上锅蜜汁鸡腿，放点底油，3成热左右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下鸡肉了，大火煎渍状态，一面煎渍30秒左右，翻过来，哎呦，腌渍鸡腿的这些料丢到锅里边，美拉德焦黄色酱汁就直接泼到锅里边，保持一个中火状态，撒上点芝麻、小葱花，漂亮的蜜汁鸡腿出锅。你在这偷吃什么呢？泡面呢？哎呦，都2022年了，谁泡面还泡着吃啊？只用一招，普通的泡面也能拥有神仙美味。西红柿、栀子花刀，烧开的水锅丢到里边，完全的炸裂开来，泡泡冰水。为什么呢？烫手。掀起了你的盖头来，转转转，炒锅上火，丢丢的有西红柿、洋葱棒、料包，香香的炒出味道，全靠了它。贴心的蔬菜包，泡面丢到锅里边，盖上锅盖，1分钟左右打散它，火腿肠、芝士片盖上盖，30秒钟，芝士融化，酱汁收浓，天花板级的泡面吃法，泉水蛋、海苔碎、小葱花，你就开吃吧。朋友说吃酸菜鱼不能喝汤，吃完我做的说了3个字，连汤都能喝得一滴不剩，超级下饭开胃的喝汤酸菜鱼，一定要有一个爆腌，多盐，放上淀粉，揉捏，不要超过1分钟，时间过长的话鱼肉就不够滑嫩了。清水1盆，丢到盆里，洗鱼肉，滑滑嫩嫩的腌渍鱼肉不可少，直接抓捏，让鱼肉发黏，3下5除2就妥了。从熬出肥美的鱼汤开始，猪油，健康的油类之一，少量的姜片，鱼骨入锅千万不要动它，煎渍1分钟左右的时间，花雕酒，热水直接冲到锅里，盖上锅盖，小火慢煮，炒酸菜，少放点底油，酸菜鱼的4块酸菜，1分钟左右的煸炒，煲好的奶白鱼汤淋到锅里边，完美融合，鱼骨还有酸菜先捞出来垫到盘底，汤锅完全打开的时候，腌好的鱼片撒在锅里边，少来点胡椒粉，跟着下厨学厨艺，暖心暖胃酸菜鱼。
你连汤都不够留一口，真过瘾！这可是我守口如瓶的拿手菜，不用佐料，不用熬汤，比煮开水还简单。红汤酸萝卜鱼，活蹦乱跳的鱼切成薄薄的厚片，用屏幕上的调料腌制入味，加上1.5升的清水，倒上半包我这个密不外传的神秘调料，放鱼头和鱼排，咱们先煮3分钟，再下入鱼片煮1分钟。这太好吃了！这有什么？一包乌江酸萝卜鱼调料在手，只要你会煮开水，就会做大餐。马上有本事，能做的多了。我3分钟给你做一道酸汤肥牛，家家户户都有的肥牛，焯好水后，按照同样的比例煮好我们的红汤酸萝卜鱼调料，下入肥牛片煮2分钟。哇，又香又方便又简单。这是乌江新上市的酸萝卜鱼料，一步成菜，会煮开水就会做鱼。红汤劲辣酸爽，越吃越过瘾，配上东北大根萝卜的酸香味儿，萝卜不裹刺儿，还比鱼好吃。出锅前撒上一把葱花，热油这么一撕，更多酸爽美味等着你来解锁。这什么鸡蛋啊？你把那鸡蛋放错地方了。没关系，夏叔也能把这冻得邦邦硬的鸡蛋做成硬邦邦的菜，酸甜适中，开胃又健康，轻松拿捏，完美复刻糖醋太阳蛋。没办法，前2天刚刚把工作室的这个冰箱升了级，真是防偷防盗防聪哥，直接切硬蛋。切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，这个鸡蛋冷冻以后它会有些滑手，把鸡蛋放在布上面，切成一片一片的太阳蛋，咱们直接上锅煎蛋。锅子面上面有一些的炙热，喷点油。鸡蛋滑到锅里去，随着鸡蛋清慢慢的凝固，它会逐步融化下来。把火改成小火，让每一颗太阳蛋独立自主，让蛋黄慢慢的成熟。3颗鸡蛋，1盘漂亮的太阳蛋。让食堂阿姨看见你这个视频呢，一个鸡蛋不当10个鸡蛋卖。可别这么说，惹麻烦了。千万不要以为夏叔每次都能煎出这么漂亮的太阳小蛋蛋，其实都是这样变过来的。夏叔帮大家去先踩雷了，按照夏叔后边的方法去做，瞄准你一吃一个不吱声，就是一点蒜蓉，足够让整个的糖醋酱汁完美出香。继续的翻翻炒炒，番茄酱边边流露出红色的油脂，浇开水儿，瞬间就会变得粘稠、红润、香浓诱人。漂亮的太阳蛋直接进锅，简单一煮，轻松一烧。咱们勾一点薄芡，让整个的糖醋酱汁裹满了每一颗的小太阳蛋。整个的烹饪过程非常的快速，煎蛋1分30秒，炒酱下锅到出锅不用2分钟，只需要1次翻车，大家就能轻松拿捏，完美复刻。天炫，上次说不出话来了，我们今天做一个宫心爆蛋。